为什么咱要点三支蜡烛？第一支提醒咱上帝的透房甲房查的愿望；第二支提醒咱弥赛亚得要来临的愿望；第三支提醒玛利亚，提醒咱玛利亚等待耶稣降生的愿望。各位兄弟姊妹平安。这是礼拜的要开始，请将手机仔关机，备办心来敬拜上帝。全体啊，着对上主欢呼，着欢欢喜喜来敬拜上主，着唱俄罗的诗歌来到伊面前，着知上主是上帝，伊创造咱，咱属伊，咱是伊的子民，是伊牧养的羊群。请咱做伙吟诗来俄罗上帝，圣诗248首，我的上帝全能君王，请起立。
心来祈祷。亲爱的主上帝，感谢你保守看顾阮每一日的生活，因为天父大怜悯甲恩典，阮会当自持伫你的圣殿来敬拜。阮知阮是真有福气的人。主啊，阮知伫追求信仰的道路顶面，毋是一项简单的代志。有时阮会怀疑，有时阮会无坚定，有时也会违背主的教示。可能只有伫需要主的时阵，才会想到你；拄着困难的时阵，才知影爱大声求叫主的名。阮为着家己的软弱来悔改，求你怜悯阮的无坚定，也赦免阮的罪。求主搁一摆坚固阮对你的信，时刻将主放伫阮生命中的第一位，守护你的话语伫阮中间，互阮认捌你。知啥物是你对阮的要求，阮的行为合伫主你的教示，也恳求你赏赐阮有智慧，知你的心意，伫生活中活出你美好的生命，互人看见耶稣基督的美善。阮也将今日的礼拜交托互你，恳求主的圣神甲正宗人牧师伫地，互阮伫牧师的讲道中，搁较来认捌主。即时，阮要用你所教示的主祷文安尼祈祷。阮伫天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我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去，就叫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是来启应文第56篇，启应文第56篇，也就是约翰福音第1章。咱同心来启应。创世以前就有道，道甲上帝同在。道是上帝。伊伫创世以前就甲上帝同在。上帝通过伊来创造万有。一切受造的大项，拢是通过道来创造。你内面有活命，这个活命是人类的光。这个光伫黑暗中得照。黑暗毋捌赢过光。伊伫世间，世间通过伊来创造，毋过世人毋捌伊。伊来到家己的所在，家己的人无接纳伊。遐个接纳伊的，就是信伊的人。伊使因有权成做上帝的囝儿。因毋是对血统，毋是对肉欲，嘛毋是对查甫人的意念，是对上帝生的。都真做人踮伫咱中间，充满恩典甲真理。阮有看见伊的荣耀，是天父独一的囝才有的荣耀。伊对伊满满的恩典，恩上加恩，赐福互咱大家。律法通过摩西颁布。恩典甲真理是通过耶稣基督来的。无人捌看见上帝，只有被心怀中独一的囝有甲伊显示出来。这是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路加福音第18章31节到43节。现着我来读。耶稣带12使徒去边仔，甲因讲。当咱要上耶路撒冷，先知所记载关系人子的一切，拢会应验。因为受主的互外邦人，因为家己彼人侮辱、悖乱，
因为用鞭甲伊拍，甲伊害死。第三日，伊话搁我，毋过使徒对遮个代志拢无了解，遮个话意思有对因牵地，因毋知耶稣伫讲啥物。耶稣伫要到耶利哥个时，有一个盲人坐伫路边伫求乞，因听到群众对遐经过，就问人看是啥物代志。因甲伊讲，拿撒勒人耶稣伫要对遮经过，伊就大声喊：大卫个囝耶稣，怜悯我！伫头前伫行个人甲伊责备，叫伊点点。毋过伊愈大声喊：大卫个囝，怜悯我！耶稣就停骹，叫人带伊来。伊我来时，耶稣问伊讲：你爱我甲你做啥物？伊讲：主啊，我爱阁看见。耶稣甲伊讲：好，互你阁看见。你的信心，互你得到医好。伊随时阁会看见，就对耶稣归荣光互上帝。众人看到遮个代志，拢称赞上帝。愿上帝祝福听伊话，阁去行的人。即时主耶稣要带咱来学罗上帝，因所要吟的诗歌是让我们唱歌跳舞。今日要为咱正道的是郑中仁牧师，伊所要分享的题目是“我爱得着看见”，将时间交予牧师。兄弟大家平安。有一个妇人受伤，到伫病院，互安尼整理伫咧治疗伊的伤口。那医生是真好奇，甲伊问讲：你是安怎受伤？就甲伊讲，因为我带我的狗伫公园伫散步，突然一只足大只的野狗来要咬阮兜的细只狗，所以我就甲我的狗抱起来，然后甲我的骹寸起，所以我的骹就受伤啦。哇！这医生听到这个主人遮尔有疼心，为着伊的狗甘愿牺牲伊的骹互咬吼，伊就甲学了，甲这个妇人人足歹势，就甲医生讲啥物？讲毋是医生，毋是你讲安尼啦，因为吼我有健保，狗仔无健保啦。咱的医生有当时若无真清楚一项事件的时阵，咱以为的甲咱看见的，其实甲事实是无共款，对无？其实伫圣经内底嘛捌有即款的记录，就是伫列王记上卷16章，耶和华爱撒母耳到伫亚细家去高抹一个君王来代替当时的扫罗。圣经讲，撒母耳来到伫这个家庭的时阵，就请亚细甲伊的囡仔叫倒来。伊头一个所看到是啥物人？是大汉囝。所以伊就讲啥物？
讲看圣经讲已经来撒母耳看见以利亚，意思讲耶和华所要抹油的果然伫伊的面前。撒母耳看到即个以利亚，感觉伊高强大汉，圣经讲伊人大汉，搁生了真水啦。所以撒母耳第一个目睭所看见的，就感觉讲啊，上帝可能要请伊来做要高抹伊来做大笔的王，来做以色列王。但是耶和华上帝甲伊讲啥物？讲毋是，毋通看伊的外貌甲伊的身材高大，我也无竞选伊，因为耶和华是看人的内心，耶和华看人的心，毋是看人的外表啦。就是讲撒母耳是一个，伫咱来看是一个先知，嘛是一个属灵的前辈。讲较歹听，讲竟然他会看走眼，对无？为什么伊会看走眼？一个真简单的理由，就是伊用伊的价值，用伊的方法，用伊的想法，来决定上帝所要竞选的人。咱生命内底常常其实拢活伫即款的情景内底呢。咱拢用咱家己的想法，用咱的人生的经验，来看待上帝的作为啊。所以至到当时，咱家己失落伫上帝心意内底，甚至无明白上帝心意，咱家己毋知影。因为咱阁以为咱行伫上帝爱咱行的道路顶悬，其实这段经文是来讲无适合啦吼，较无适合伫咱今日的所有的大讲节。因为咱知影这段经文是耶稣一而再再而三甲因讲，我要就耶路撒冷来死，有一个圣殿要受拆毁。这学生听有听到，但是无明白耶稣所讲的意思。所以一而再再而三，当耶稣咧甲伊讲这预言，当咧甲伊讲圣殿要受拆毁，3日内要定中建的时阵，学生无一个听有。所以差不多是这段经文在描写耶稣要进入耶路撒冷，其实是要受难啦，毋是要出世哦，是要受难的日子。这段经文大概在讲耶稣要进入到耶路撒冷受难。所以经文的一个开始，耶稣毋是讲我要来去。耶稣邀请学生哦，咱才会上耶路撒冷。耶稣提出邀请，对这学生讲，咱来上耶路撒冷。耶路撒冷要创啥？毋是要食圣诞大餐哦，毋是要去看耶城的圣诞灯哦，是要受难的。耶稣开始对学生提出邀请因爱参与伫伊的死甲伊的果外内底。咱知影圣诞节若无耶稣的死甲果外。有时圣诞节真正无啥物意义，因为迄不过是一个人出世伫马槽，遮尔可怜的婴仔尔，敢毋是安尼？但是若毋是有耶稣的出世，耶稣的死甲果外，我想咱伫庆祝圣诞节都无意义。所以伫今日，我想拄啊是咱团伙的纪念主营12月。所以恩正长老靠我是讲，敢会当麻烦恁两个因为我有一个团队，所以敢会当麻烦恁两个派一个拜托来南洋教会。我无受到，我第一就甲伊答应啦。但是我才感觉讲毋对啊，这圣诞节期我家己搞嘛足无用啊，过来后来才发现，下来才足辛苦咧，还佫讲第2讲的华语礼拜吼。华语对我来讲是一个足大的挑战啊！足大的挑战哦，因为我来时我会记得有一届参与伫罗东教会的礼拜，迄个届拄啊是迄个王永世牧师伫为着一个新人证婚，王永世牧师嘛无啥晓讲华语，所以就讲你们葬在这里。所以我印象中千万不能我讲毋对哦，人本来是要伫遮誓约，倒比葬在这里哦，就足麻烦啦吼。但是我意思讲，今日咱内底看这段经文的时阵，我毋知耶稣对咱提出什么款的邀请，特别是伫这个圣诞的节期的内底，除了圣餐、圣诞大餐，除了做者团契聚餐，除了亲像咧食买艺共款，咱足无用以外，耶稣是毋是搁一届提出这款的邀请咱做伙进入一个受苦的年代内底，去经验耶稣的受苦甲果外，毋是照你的心意，是照上帝的心意。但今仔看起就是特别的好诶，可怜我，这是一个真讽刺。我感觉这是一种为什么讽刺？
因为伫头前行的人，照你讲，因真体贴、真清楚耶稣的想法。用咱现代语言，伫耶稣的边仔的人，会当讲是宗教领袖，对无？若毋是耶稣足亲近的人，一定是一寡甲耶稣理念真歪的人，伊才有法度行伫耶稣的边仔。但是当即个人伫遐化工代笔啊可怜我的时阵，遮个人有怜悯无？有怜悯无？兄弟姊妹，伊叫什么？点啦！你吵着学生，吵着老师啊！你拜托莫讲话啦！遮个人无一点仔怜悯的心哦，无看即个可怜的人伫遐痴迷，伫遐看无路，伫遐无法度生活。伊敢若听到代笔，伊期待伊的目睭在看见以外，伊超找耶稣基督。但是遮个宗教领袖也讲遮个伫耶稣头前咧行即阵人，因竟然拒绝即个人。所以要用即个故事来，即个路加用即个故事来甲头前做一个对比。头前对比就讲，耶稣甲一阵真清楚伊的人，学生也好，即个军队伊的人好，因毋是痴迷的人。但是当伊甲伊讲我要进入耶路撒冷受难受苦的时阵，无一个人看见、听见。但是当伊来到一些所在时，有一个痴迷的人，一个巴底买。伫遐求代笔的护卫，互伊看见。痴迷的人清楚伊是代笔的护卫，痴迷的人清楚知影即个人带有权柄，但是遐个无痴迷的人颠倒毋知影耶稣是毋是带着即款的权柄，会共款啊。所以路加用即款的对比，我的感觉是咧讽刺遮学生啦。恁遮有看到的人，看袂到耶稣基督。人即个痴迷的人，拢会当啊画代笔的护卫，可怜我。耶稣当然真期待伊的性命是甲人分享，所以真简单，伊就甲伊讲，你的信你通看见，因为你的信有救你，因为你的信有救你。所以圣经讲，伊连比看见，就军对耶稣归荣光上帝，众人嘛拢归荣光上帝。这是一个真简单的动作。将生命的改变，到底伊要归互啥？我想，咱定定看见，其实伫圣经内底有几啊个机会，是有人甲荣光归伫家己。咱会记，当耶稣会赶鬼的时阵，有人来找学生，讲是毋是你会当甲你权柄互我会当啊啦，嘛会当赶鬼。特别是咧，使徒行传记录足侪学生，当因做一寡事件了的时阵，有人跪拍拜伊呢，比如讲，伊到伫迄个哥尼流的家庭，哥尼流伫上帝意象内底邀请当时的彼得进去到伊的厝，对无？彼得来甲因兜，理论上伊毋免接伊，因为伊是主人，所以只有罗卜去甲耶稣，去甲彼得洗骹就好。但是圣经讲伊伊拍拜伫彼得的骹下，彼得甲伊讲什么？讲我嘛是人。我嘛是人，归荣光互上帝是无简单的代志。有当时咱感觉讲咱人生足顺遂，拢无问题。但是当你拄着挑战的时阵，就像咱拄啊点5万的蜡烛的时阵，我咧想讲，到底咱的生命咧讲5万到啥物程度啦？我最近有一个会友，心脏无好势，所以有当时会跳，讲伊会停一个，当时会冒冷汗。然后就去看医生，医生就甲伊讲，你要食药啊。然后我即个会友的妈妈，差不多有将近2礼拜，安尼逐工都见面来教会。做阵兄弟姊妹甲伊鼓励讲，你这无问题啦，这安怎？这医生你当看，但是伊的面拢摇啊。我当时想讲，即个姊妹已经信主30年、40年，甚至50年啊。当伊的囡仔拄着挑战的时阵，伊嘛是面无法度带出笑容，所以我的一个会友看无啥落去，就走来讲，我甲你讲，你的囡仔会疼哦，还佫有机会通去救呢。你毋知咱的牧师是无疼无症状，是带起来就带起来呢。因为我今年9月甲咱的耀兴牧师，阮做去中基去检查身体。那检查身体了的时阵吼，我伫心电图内底有足特殊的图形啦。
所以检查人行一条，赶紧甲我送去检查身体，拢有一个假医师。迄个假医师看到我的心电图，马上讲你袂使，你爱赶紧去挂医生。所以佮甲我对健检这边马上刷去到伫中基的迄个病院，迄个心脏主任遐，叫我去看心脏。心脏医生甲我讲一句话，伊讲你即款的症状叫做猝死的高危险群啊。但是你袂痛、袂伤痛、袂任何一项物件，但是起来时阵就是爱你的命。我迄个时阵，我咧想讲，我有遮严重吗？因为我毋捌心脏痛过，我毋捌胸闷，我无感觉腰痛、啥物背后壁痛，拢毋捌啊。哪会甲我讲我遮严重啊咧？但是我另外一个方面，咧感觉讲，若咧我是甚物款的画面，要甲我的会友分享。我是用甚物款的信仰要甲我分享？其实我的会友拢无相信讲我是即款的人，但是看到我心电图真正大拢惊着，因为我的心电图就是安尼，真正是安尼哦。医生讲我的心电图是应该安尼尔，对无？伊讲我是很高又很低，所以根本是一个，伊讲是高猝死的危险群的一个人。但是当我咧看我的会友的时阵，我的会友拄着挑战。我毋是讲我信仰比伊较好，平常时讲我嘛问上帝，对无？我认真服侍你呢，我敢讲，我毋敢讲100%，不过我至少我相信我至少有60、70以上，真正足认真咧服侍你。为什么我会安尼？但是我咧，当我看我的会友的时阵，其实即个青年嘛，真认真服侍上帝。伊嘛是，但是伊是遗传较大，伊个妈妈就是安尼，所以妈妈真清楚知即款病，伊家己带来即款的遗传互伊囡仔，点仔是即款的自责，还是讲即款的忧伤啦。但是我要讲是讲，当咱伫顺路的时阵，咱会感受一个真大的平安；但是当咱真正拄着挑战的时阵，咱会望伫倒位啦？咱阁有望咱的上帝，甲咱三个地地是生是死的时阵，拢会当倚靠伊嘛？兄姊妹，迄有当时是空喙无舌。咱真个时阵是空喙无舌，所以耶稣基督就是讲，当即个人伊得到看见的时阵，伊甲阳光归予上帝，伊若毋是归予耶稣基督。理论上，伊爱归予耶稣，因为我代笔互会可怜我，是耶稣互伊得到医治呢。但是伊会当去经验伊耶稣背后迄个上帝的权柄甲能力，透过耶稣基督来改变伊的性命，互伊当得到看见。咱咧讲看，毋是干那看到物件，是看见即个人的背后，敢毋是安尼？伊即个人上大的问题，上大的，咱则伫伊即个，咱来看伊即个书内底，足简单，一个真清楚的，就是我的上帝甲你的上帝相拍。所以咱用咱现代叫做圣战的观念。当两个民族在相拍的时阵，我若拍赢，你的上帝比我较细，你对神就爱变我的神的下底。但是我若拍输的时阵，我的神就要你掠去。所以咱会记约柜到伫大君庙的进前是用等伫大君庙的头前，因为伊比大君的神较细，因为伊世人战败。但是圣经讲，即个大君神拍伫约柜的头前。所以，伊是一个真大，就是讲，伫因伫相拍，伫咧甲人争战的时阵，是我，毋是干那我甲你伫相拍，是我后壁的上帝甲你的后壁的上帝伫相拍。我拍伊赢，就是我的上帝比你较大。我相信即个痴迷的人，伊虽然无完全捌耶稣基督是甚物款的人，伊检在甲听起有一寡关于耶稣基督所做事啊点，但是伫伊生命内底，伊就开始伫积聚伊对上帝、对耶稣基督的信心。所以当伊听到耶稣基督对伊的头前经过的时阵，伊马上喊话：可怜我要得到看见。耶稣基督伊将这个阳光归予上帝，若看见伊敢是真正看见？兄姊妹，你感觉伊真正看见吗？是毋是？咱是毋是发阿门？伊真正看见，伊毋是干那看见耶稣。伊甚至相信耶稣基督，伊甚至相信耶稣背后有上帝，所以上帝的囝，伊就叫做耶稣基督。咱圣经内底嘛捌讲一个真简单的故事，伫马可第8章伫讲到耶稣来到伫比赛代，有人将一个痴迷带来互耶稣，耶稣真够工啦，
9讲来讲，耶稣毋是干那当时甲讲你的目睭看见。圣经讲耶稣真9讲出来到伫砖头的外口，佮配喙脓啊伫土林，安尼换伊的伫个目睭，互伊得到医治。圣经讲伊安那，伊看见，但是伊讲安那，伊讲我有看见，但是因亲像树木，佫会行路。就是讲用咱现代语言，兼咧讲到有体无魂迄款的感觉安尼，还是讲是敢一个树枝就伫遐落扫。耶稣佫第二届家花手伫个目睭，伊才得到完全的看见。但是咱若干若看即段经文，咱敢会感觉讲耶稣是安尼要遮尔9工，但是你若看伊前后的文，你嘛是发现马可因要对迄个时代讲啥物？就是你虽然看见，事实上恁敢若无看见。你虽然有看见，但是佫看袂清楚上帝的心意，耶稣基督的心意。所以经文内底其实常常咧提醒咱虽然看见、经验、看见上帝有作为，但是伫咱的生命内底，咱犹原欠缺一项，就是咱无真明白咱所看见是甚物物件。包括咱咧读圣经，包括咱伫兄弟姊妹服侍，其实拢会拄着这样代志。我最近有一个会友就甲我讲，伊讲因为阮伫阮的协调会到阮的教有一个2024年的协调会。那协调会过去协调会煞，因为咱有请现任甲旧任的会长以及中级作为计划明年度的事工，所以了通常拢会食一顿饭，有当时是一个真简单的便餐，所以就食即个饭安尼。今年阮有一个执事长就讲咱大家拢咱中级咧食饭，甲遮个会长，咱是毋是甲侍奉的音乐侍奉的人请来安尼？那过来阮就只好就通知遮有弹琴的吼。但是阮有一个会友，伊洗便所洗几啊年，伊就是逐工拜六暗，伊就来带孙仔来教会阮就有一个读经，读经了，伊就囡仔拢要走伊就去便所就来洗，一到便所就洗，他应该伊是讲7年，我讲可能是这3、4年的时间，但是无请着食饭哇，开始无欢喜。伊讲我洗便所就无路用我洗便所就无咧服侍因弹琴就算服侍就开始大生气安尼。但是咱的信仰是毋是拢活伫即款的生命内底？咱毋是为着食迄顿饭，咱是要互人知影咱有服侍啦。我相信伊毋是为着一顿饭，因为食一顿饭无啥物，因为伊食常常是比阮食佫好几啊倍啦。伊拢去食一客可能1000几箍、2000几箍，阮咧一客才几百箍的尔。但是伊为什么要安尼受气？这真简单，伊要爱互人知影，伊嘛有咧服侍。咱生命内底其实服侍，我相信毋是要互人知，咱的服侍是要互什么？互上帝知，嘛是真清楚，我的服侍是对我的上帝。我相信大多数的牧师因在服侍，敢毋是拢即个态度？服侍是伊甲上帝的关系。咱来看今日的经文的进前。有一个少年官来问耶稣：“我爱做甚物才会当进入天国？”耶稣甲讲：“你着爱放下你什么。了后，圣经讲，这个官就悠悠悄悄离开啦。这个市民伊要求要看见，伊毋是要得到永远活，伊敢若要求要看见。结果欢欢喜喜群对上帝，群对耶稣基督。这两个无共款的故事，这个无共款的。这个对话其实拢在提醒阮，咱有当时亲像少年官共款，心内敢若想要做甚物，毋是要求看见甚物。毋通互你所想要信的来阻止你应该相信的。咱生活内底常常是活伫我信甚物啦，毋是我应该相信甚物。因为咱实在讲，活伫咱应该看见的物件，咱无看见的物件，真正真恶。这嘛是咱讲咱台湾人一个足大的挑战，对无？所以为什么要有偶像爱吸遐物件？因为伊看会到，伊有看到，伊才会感受迄个平安啦。我最近有一个时阵，旧年来洗礼，我就去伊的船仔，家做圣别礼拜。伊甲我讲一项，伊讲牧师，我那感觉
我阵仔无物件吼，感觉足无平安的啦。我敢会当买啥物物件来放伫我的阵仔顶？我讲，我甲伊讲，毋知对毋对，咱修啊。我讲吼，买迄样物件，若是会当互你得到平安，你就去买。但是甲平安无关系，因为平安是上帝互你，是上帝亲自互你，毋是遐个物件。但是你无看到，你无平安啦。你感觉我爱看到一支收音机，对我有送伊啦。伊讲爱看到啥物人送伊人互伊100个啥物耶稣的迄个最后晚餐的图，伊感觉伊看到迄个图嘛会感觉足平安。我毋要紧，安尼就简单，牧师就去买100送你，嘛袂要紧。但是迄甲平安无关系。我来讲，迄甲平安，享受平安毋是100度，但是你若看到100度，你感觉平安，那你就是送你无问题。但信仰内底其实常常活伫迄款看到才会平安的。当然，我讲这无一定是对，毋过为着要帮助伊伫信仰内底调整，我愿意送伊100度，然后互伊感受平安。但是要甲伊讲，平安真正是对上帝来。今日咱伫欢喜过咱的圣诞节，我毋知咱的信仰是毋是一直活伫你所上要相信的上帝，毋是应该爱相信的上帝。的生命内底，咱拢活伫迄个我要信啥要信啥，迄个咱看袂到的，就真好去明白。咱来讲，咱的上帝形象，其实咱体会袂了，咱体会袂了。亲像讲，你今日看到即个岛啊，你可能敢若看到头一个正面，你无得看到后壁，对无？你可能嘛真好看到我穿啥物衫，因为我秘伫遮，我得出去恁看会到。你嘛真好睇看到我用啥物？是平板的，还是手机啊，还是啥物咧讲道？咱有许个时阵，咱拢以为咱看到啥物物件，实际上咱看会到只是某一部分。咱的主是即款的形象。有当时你经验伊是一个医治的上帝，但是伊其实伊嘛是一个怜悯的上帝。有当时你感觉伊是一个真严格的上帝，但是伊嘛有可能是一个真有慈悲怜悯的上帝，只是你无法度去体会。咱看见即个痴迷的人，伊要求要看见，伊要求期待伫生命中间去经验即款的生命，互伊改变伊。因为咱知，伊世个人对即款的病，毋是伊的病尔定的。所以你会叫人问耶稣讲，即人痴迷是顶世人做歹，还是伊的爸母互伊的？是老爸做毋对，互伊囡仔痴迷，还是即人上辈子做了坏事的？所以，世人一个真大是甲罪、甲病是放做伙，因为当因耶和华受气的时阵，因就常常带来病嘛。所以，因就甲伊连结讲，我今日是破病，就是因为我做毋对代志。所以，即个痴迷人，伊毋知为虾米，伊就出世就爱痴迷。即个痴迷人，伊嘛无法度讲，我无爱诚做一个痴迷的人，因为伊可能出世就痴迷，但是。真侪人就是家记，就是因为伊顶世人做毋对，你的老母、老爸做毋对，你的阿公阿嬷做毋对，你才会痴迷。所以痴迷毋是干那破病迄款的艰难，痴迷的背后，佫有一个真重的罪缀伫伊的身躯，互伊真恶得抬头挺胸。所以祈求上帝、求耶稣基督的怜悯，互伊得到医治。毋是干那医治，所以耶稣毋是干那家讲医治尔，耶稣讲啥物？讲你的病你着赦，你的罪你着赦免，你的病你着医治。咱的圣诞节期其实拢足无用，无用，毋知你无用啥？无用牵电火，无用装圣诞树，无用布置教会。我毋是讲这毋对，但是敢是真正圣诞节所要互咱的意义？今日咱来思考圣诞节到底要互咱什么款的意义？其实嘛是一个，当然我毋是讲，因为我为着团乐会来，所以爱讲啊足可怜。我最近正日伫团乐会，这2-3年的时间，因为我担任叫做行政组的组长，所以我每一年拢爱去审核，对柳园教会每一年互团乐会150万，新立教会每一年互团乐会100万，为着要照顾急难救助，我为着要照顾一寡。辛苦的牧师啦，吼老牧师，包括现任的牧师。每一年我这2年在审核，拢差不多将近有100几户的即款的牧师，破病艰苦，
孤单，甚至是独居老人，常常即款的遮吼。啊，你拢是足清楚去问出来，问因的囝儿是哪会无去，是囝儿安怎则，所以发现十几百个，都是我咧问上帝啦。我讲上帝啊，遮人一世人服侍你，最后年岁是安怎是爱过遮尔侪、遮尔辛苦的生活？我无答案，因为我家己嘛有可能会拄着即个问题。哦，像我讲的，我嘛是心脏，所以我讲牧师就讲无法度，牧师人敢若拢歹心肝，当然我啦，毋是真正的牧师啦。但是有时你嘛即款质疑咱的上帝，到底你的我的上帝倒了？所以我常常甲我的上帝讲，上帝，互我看见啦，看见你的怜悯，看见你伫我心中的计划，看见我应该为着你做甚物，才会当荣光上帝，特别是伫即个节期内底。特别是这节期内底，其实我的教会有几啊年，我已经无装圣诞树，我已经几啊年无爱互圣诞老公公进入伫我的教会内底。为什么？因为我以前报伫遮的时候，囡仔互我一个囡仔就是介绍就讲，哦，圣诞老公公生日快到了，圣诞树我家一定要圣诞树，因的概念，你若无甲传达一个真简单、真清楚的信息互伊，因以为圣诞节是咧庆祝圣诞老公公的生日。因感觉圣诞节的中心是圣诞树，因感觉圣诞节就是食圣诞大餐、收圣诞礼物。因为遮弱势的囡仔，我拢会伫圣诞节帮伊募足个物件通互因。所以，当你若无清楚互伊的时阵，因对圣诞节的概念，敢毋是就是安尼？还是因为咱是毋是嘛安尼啊？我毋知咱对看待什么是圣诞节。我真爱使徒行传一段经文。记录一段经文，这段经文是伫《使徒行传》第11章。这段经文是咧讲到为着司提反互人石头钉死了后，才会四散的人，才会会友开始四散，到伫腓尼基、居比路、安提阿才会教会。因伫遐生活，因受迫害四散到伫每无共款的所在。圣经讲，当有人听见安提阿真侪人伫遐传耶稣基督福音的时阵，主的手，主的手甲因支持，信的人愈来愈侪，数也不知多的时阵，伊讲因就找巴拿巴去安提阿，然后因已经到，看见上帝恩就欢喜，苦劝众人用心志结连伫主，因为因是好人，有圣心甲神满满，对安尼加天做着人归伫主，已经所以圣经讲第26节讲。个学生称做基督徒，是对安提阿去啊。学生称做基督徒，是对安提阿去。意思就是讲，原来这是，这学生互称做耶稣的学生，是讲基督徒是对安提阿。咱拄则有读，安提阿是一个外邦的所在，伊内底有腓尼基人，有埃及人，有所有伫当时无共款的种族。嘛有信犹太教，嘛有信其他宗教的，伫即个城市内底生活。为什么即群人互特别称作基督徒？如果因是一群做甲人计较，当然因迄个时代无法度庆祝圣诞节。咱知圣诞节是伫主后头3世纪、4世纪，甚至到5世纪，君士坦丁大帝开始开放即个国教了的时阵，才有所谓圣诞节慢慢形成出来物件。所以伫迄个时代。安提阿要安怎互人知影，因甲别人无共款，因袂当庆祝圣诞节啊，因无啥物圣诞通去庆祝啊，因会当安怎？因嘛袂当用圣诞节去办圣诞大餐，邀请人来食，互人捌讲阮就是基督徒。我相信一个真简单，就是因的使命。因伫迄个安提阿的使命，甲犹太教人无共款，甲其他宗教人无共款，所以人就认定讲，即群人伫安提阿遮的生活，因个行大，因个生活，互人感动了，所以才甲伊称作基督徒的开始。圣诞节毋是咧，干那伫遮咧欢喜庆祝。我想圣诞节互咱求上帝帮助咱。当然我袂当讲圣诞节爱安怎做，我相信咱真侪拢是前辈。但是我嘛是，只是讲，咱过来思考圣诞节到底对你、对我、对教会有啥物款更较深的意涵，互咱更较求上帝开咱的目睭，
去明白上帝将迄个心意放伫咱内底，互咱会当通过咱的回应，通过上帝互咱的听，咱搁一摆看见圣诞毋是一个节期若定，是你甲耶稣基督的关系，是你甲上帝什物款的关系建立。当即个节期过来的时阵，互咱重新去思考，到底我过去即一年有偌侪时间我咧过圣诞节？到底即个节期过去的日子中间，我有偌侪时间是听、伫明白上帝的心意，然后愿意成做一个分享的性命来影响上帝。我上帝帮助咱，互咱伫咱生命中间带来新的能力。也多谢咱伫过去的日子中间。照我了解，咱旧年即几年中间，拢有为着即个团络会事工来奉献。咱团络会是当然为着照顾即退休的牧师，一个要讲主任。但是咱真清楚，我会记我差不多10几年前，2012年我伫担任干部进前，我伫即个团络会有几啊年的时间。迄个时阵退休牧师差不多200几个。200几个，较无300个。那咱的水利奉献差不多4000万。10年后，咱的退休牧师差不多若人数到800退休啦，1000几个啦，800几户，1000几个。那1000几个内底，咱的奉献剩6000几万，所以对吴树龙牧师一个我收到就是吴树龙牧师的时阵，上海好，佫有领着1个月1万块，即卖剩5000。为什么砍半？第一是因为退休牧师多，第二是奉献的无法度对退休牧师愈来愈增加，所以至到伫遮牧师的安养，其实讲实啦，1个月5000块吼，实在讲连若有厝税人连厝税都纳袂起的，对无？但是这是团络会为了当摕出来能力。那求上帝帮助咱，毋是干那奉献啦，就是替祈祷，替像我老牧师祈祷。其实咱的平安园的投资已经差不多接近尾声了，就意思就是讲，该谈嘛谈差不多啊，无啥物通。过来就是最近差不多大拢足爱速战嘛，所以买人嘛愈来愈少，会当开发嘛差不多开发较要差不多啊。所以若是要靠平安园，绝对会死路啦。以后牧师可能剩2000。要接家能较紧啊！但是我咧想讲，咱若是当替团络会祈祷，包括替永助牧师祈祷，我的感受就是讲，牧师若用毋免卧床，其实伊所需要就少嘛。我伫讲即100几号的牧师，足侪拢是卧床，而且伊卧拢是10年、20年。你知影卧床来去吼，对一个家庭、对一个影响是非常的大。所以咱求上帝帮助咱，互咱伫即个节期，互咱会当立志啦，新的一年。就替即个团络会退休牧师提名祈祷，逐工替伊祈祷，互伊身体永驻。特别是咱的遮有吴树龙牧师，就是祝福伊，互伊愈来愈勇，伊就会当做个无共款的工来服侍别人。愿上帝祝福咱伫纪念咱过去对伊的疼，对即个团络会的关心，互咱搁一摆求上帝开咱的目睭，互咱经验伊的稳定。咱三个祈祷。多谢主，互阮有机会伫阮的亲人的头前来讲起你的恩典。多谢你，互阮伫生命中间会当见证你的疼。多谢你伫这个节期的中间，互阮会当因为你的出世，阮来庆祝。总是主求你开启阮的目睭，开阔阮的心，互阮知阮着用甚物款的方式，互人看见你真正为着阮，为着伊来出世，甚至为着阮死。伫十字架顶，然后割我来赦阮的罪。主求你帮助阮，互阮伫这节期的中间，诚做一个愿意甲人分享，诚做甲人欢喜，甲人分享上帝你疼的人，也通过上帝你的疼，互阮搁一摆结连来三个兴起上帝你的国，互即个地亲像伫天灵共款，伫你面前感谢祈祷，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咱同心吟诗来回应上帝的话，圣诗152首，救主疼痛的声，请起立。
声音，我着奇妙的心，我做做受点世界，令我实在真心。我来就来，我打就阮你，因你所留的宝贝，使我找到天际。我来就来，我打就阮你，因你所留的宝贝，使我最好清气。求主叫我坚信，我着祈祷无停，着惊的那受主的爱，离到真理天顶。我来就来，我打就阮你，因你所留的宝贝，使我最好清气。请咱用请咱游玩徛地，同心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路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壁岛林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轮毂，第三日伫死人中复活，上天，打十二全能的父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即是咱同心来奉献，请陈文南执事、李恩兴执事来书献。请起立。我
谢你，感谢你，互阮伫这新生的12月，会当来听候来毋忙主的大降节，嘛求上帝，互阮伫这末世时，会当继续感受到你对阮的恩赐，阮的恩典，互阮看见，看到你的国的荣耀的复兴，互阮会当得到永远的活命。当阮将你所赐阮的淡薄摕出，所赐阮的，阮摕出淡薄来做教会圣间的内容。求你感恩，阮的祈祷感谢，拢奉主耶稣基督之名。阿门。真济。这是咱同齐来读本周的经句，《使徒行传》第22章15节，咱做伙来读。因为你会将你所看见、所听到的，对万民做见证。《使徒行传》第22章15节。好，这是咱来迎新报告。伫报告的大声，毋知有新的朋友伫咱中间吗？好。报告事项的第1点，本主日是退休传教师奉献主日，感谢郑中仁牧师代表来请安敬祷，这是也代表咱教会郑牧师说多谢咱拍抱仔。第2点，下主日中午9点半举行圣诞感恩学堂礼拜，若有要洗礼的兄弟，请曾碧光长老报名。12号暗时7点举行问道会。请要洗礼的兄弟甲小会员参加。第3点，下主日是本年度的关孝日，请各团契将年度的结余款交予庄方梅长老。第4点，请各团契整理今年度的结算表、甲事工报告，以及明年度的预算表、甲计划。这个资料请伫31日进前交伫办公室。嘛，请各团契今年度的收支凭证、现金账甲分类账，请伫明年度的1月14日交予教会。第5点补充1点，伫23号礼拜六的圣诞晚会了后，咱要去报佳音。报佳音的路线有分做2条，一条是去街头报佳音，第2条是去会友的引导报佳音。因为人数阁无够，所以欢迎会友嘛会当参加这条路线。好，牧师有要补充的吗？兄弟平安。咱头拄有特别讲到，咱教会即届咱今年的即个报佳音有分做2条吼。一条是为着咱的会友，若讲家己厝有需要，咱会通来教会来登记吼。嘛欢迎咱兄弟会通参与伫咧迄个报佳音中，即个安尼安尼。降生的即个好消息来安尼，甲着咱的遮个不管是咱的会友也好，也是伫咧街头吼来人来传播，所以期待咱会通安尼共同来参与。咱拄好，因为咱礼拜六，即个礼拜六就是咱的圣诞的暗会，咱伫咧暗会煞了后，就要来即个去报佳音吼，所以嘛欢迎咱兄弟参与即个。圣诞暗会煞了后，咱会通继续留咧，安尼同齐来去参与吼，来将即个安尼主安尼降生的即个好消息来人来宣扬，互人会通看见主降生的即个消息。共款一个就是伫咧咱22号即个拜五，咱要伫咧即个中山公园的即个广场请。要有一个集合，要有一个圣诞灯车的游行的即个庆典。即个是迄个咱规个联导会伫咧即个12月的即个圣诞的活动内面的其中的一项吼。因为咱教会所有的事工拢甲着即届联导会的事工用要拢总强蹦，敢若为剩着即个圣诞灯车的游行安尼咱教会敢若会用参加即项尔吼，所以请咱时间多合会好势，兄弟咱会通共同齐来参与即个圣诞灯车的游行。即个咧行的路线，甲咱顶回共款。
差不多大约安尼行的路线，差不多约差不多安尼2公里左右啦吼。拢伫咧咱的即个市区的所在，咱宜兰市的市区的所在，咱会通透过安尼即个单车游行，互搁较侪的即个咱即个无信的即个福音的朋友，互因有机会透过咱的即个圣诞单车的即个游行看见即个主降生的即个消息，嘛有机会安尼会通甲因有机会安尼会用来接触。过来就是咱伫咧即个圣诞晚会的部分，牧师期待有5位的兄弟吼，会通好来参与伫咧即个陪谈跟进的即个服侍。因为咱期待咱今年的圣诞晚会真特别，咱有迄个戏剧的表演，所讲的故事。毋是干那宜兰的故事，佫是咱家己教会本身的故事。所以咱期待会通佫较侪兄弟会通邀请咱的即个亲朋友会通好来到伫咱的中间，同齐来参与一个即个圣诞晚会。迄个咱有迄个海报吼，圣诞的迄个晚会迄个海报。咱若讲咱家己有迄个店面，若是讲咱有人物倒位有店面的吼，咱嘛欢迎咱兄弟来去甲办公室摕即个海报来去搭吼。期待有通佫较侪人来参与伫咱的即个圣诞晚会佫过来就是即个晚会煞，咱若讲有遮个新来的朋友，所以这就是牧师听要讲的，就是讲咱会通上少会讲有5位的即个陪谈者。咱会通来甲着咱的遮个新来的朋友，会通甲伊安尼有机会，甲因安尼互动的机会吼。所以期待咱众兄弟会通安尼来同齐来参与伫咧遮个事工。透过咱今仔头拄地牧师所分享的，咱若互因咱遮个福音的朋友会通看见，佫会通听见，佫较期待因来用经验着上帝。主耶稣的听伫咱的中间，以上。这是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这是求你听阮的祈祷。阮为着明年1月总统选举来祈祷，求主赐福有所有的总统候选人，互因有敬畏耶和华的心，愿意讲较认捌上帝，接受圣神的引带。看见百姓的需要，互上帝的意念悬过人的意念，带领咱国家的未来。阮也为着说到70周年的建堂意向来祈祷，求主互咱教会有圣神的光引带，会友之间有合一的意向，来起造一间合上帝欢喜的圣殿，荣耀你的名。也求主保守教会所有的团契、小组甲事工。求主的圣神充满伫教会每一个同工，甲每一个兄弟，互阮有合一的心，透过事工的推动来传福音，互佫较侪人会当来认捌主。最近天气变化真大，求你保守教会中有的时段，因的身体健康。阮也为着教会身体欠安的兄弟来祈祷，特别是为着吴明达长老、路人节执事、黄珠姐妹。林家珍姐妹、李黄辉弟兄、张许弟兄、赖韵如姐妹来祈祷，求主来医治因身体的病痛，互因重新得到快乐，身体得到恢复，心灵得到永存。也求主保守教会所有的兄弟姊妹，时时刻刻有主来的平安甲喜乐。阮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咱做伙来吟诗，圣诗402首，恳求主你引带我脚步。吟诗煞，请林牧师来祝祷，请起立。恳求主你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恳求你甲我带脚步，假使我言行欠美是正，
赞我大力遵守你改变，互我的黑暗中做更迭，对错因错随袂人，这是我人生必千望。恳求主灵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恳求你甲我大个保护，若是我言行欠比是正，赞我大力遵守你改变，互我的黑暗中做更迭，对错人生是袂人，这是我人生的希望。稳定的主，我满心感谢你，透过阮对主你所领受的语，主你搁一摆帮助阮，互阮真正会通伫阮的日常生活中。透过阮所领受的，主你搁加帮助阮，会通活出主你迄个国活的迄个性命，互阮真正所活出来的，会通帮助着伫阮四周围，做阮的遮个阮的亲人、阮的厝边、阮的同事，互因会通看见，也经验着，佫会通透过阮所分享的，来去领受着主你的疼。互因伫即个特别一个圣诞的节期，会通搁一摆看见主你的光来照亮伫因逐人的心内，互因会通照着即个光，也来安尼受吸引，来到伫主你的面前领受主你的疼。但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胜，愿恁的心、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吊恁的是信息，伊也要正义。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正人三个伫地，对即时伫到世间的落尾。阿免。请坐，袂倒避讳。